孩子的教育费够吗？有足够的钱退休吗？医药费会成为负担吗？这些是不是你心中的忧虑呢？钱总是够用的，只要我们很好的筹划。星期四早上10点到11点，让理财高手帮你一把。好，今天呢，嘉万又到了节目现场啊。嘉万你好，早安。哎，徐斌你好。哎，我们就延续上个星期的这个话题哈。对。你说到了，就是说2013年可能是80年以来经济上最严寒的冬天。对。所以呢，基于这样子的一个前景的预测哈，对，那么就说我们需要为这个最严寒的冬天呢做很好的准备。对啊，为什么会是最严寒呢？就是基于什么样的一些理由？什么理由？就是它会是第一次，80年来第一次，就是全球四大经济体同时就是进入这个经济机器开不动的这个局面啊。所以这四大经济体当然就是美国了，美国占了全球经济的大概24%，然后另外一个就是欧洲，欧洲占了全球经济的也是大约24%，然后第三个国家排名第三的是中国，中国占了全球的经济大概10%，然后日本是占了全球的经济大概6-8%了，因为不同年份它就经济增长跟衰退。所以如果我们说日本是6，所以我们做一个简单的算数啊，美国是24，欧洲是24，48再加中国10，58再加日本6，64，就是这四大经济体就占了全球的经济的64%啊。所以这如果这四大经济体的经济开不动的话，很肯定的就是全球会进入这个经济衰退啊。所以有可能出现的这个严寒的冬天，有可能是两个情况出现，一个是滞胀的情况，滞胀的情况就是 stagflation 就是这个经济就是衰退，但是在经济衰退的时候，同时这个物价高涨，就是通货膨胀还是居高不下，所以这是很可能发生的。因为比如说现在新加坡的通货膨胀是5%，这个比一般的情况，我们通常新加坡的通货膨胀是大概2-3，其实已经增加了一倍。越南的通货膨胀是超过20%，所以有可能这个高通货膨胀的这个情况会继续延续下去。然后另外一个可能出现的情况是一个比较严重的经济衰退，但是不至于很高的通货膨胀，所以经济同样的是衰退，通货膨胀还是有，但是不会说是非常高的。像这个通货膨胀，新加坡可能就会下调到3%-4%这样，不会好像5还是更高。所以可能出现的这两个严寒的冬天，有可能是以这两个形式出现的。嗯，所以现在为止当然我们还是不知道，所以我们唯一能够做的就是我们也不能够避免这个冬天的来临。因为我已经讲了，这冬天的来临是因为四大经济体啊，所以新加坡无论做什么事都没有用。因为我们新加坡的整个经济70%是靠外来的，就是我们的 external trade， 只有30%是靠这个国内的消费啊。嗯，所以就算是你去多消费啊，去多脚底按摩啊，去看多几场电影啊，多去购物啊， shop until you drop 啊，都没有用了，就是只能够帮助新加坡的经济30%。所以新加坡经济有点类似这个中国，中国的国内消费也只是大概占30%左右，所以这个中国也没办法，它一定它的经济也是会不好。因为它主要的两大客户就是美国跟欧洲，美国跟欧洲都已经就是没有能力买做这个客户了，没有能力去购物了，对不对？所以中国的经济肯定也是会遭殃。所以另外一个，其实欧洲的局势会有下一轮的这个危机啊，就是现在至少是缓和了一下，但是即将会出现的就是西班牙将会就是陷入危机啊。为什么说西班牙会陷入危机呢？
其实西班牙现在的整个经济已经进入衰退了，然后不只是进入衰退，而且它的失业率高达24%，失业率是24%，就是说每4个人之中有1个人失业。嗯，所以不管这个人的学历有多高，经验有多好，你就是找不到工作，因为就是没有工作。所以你看这个再继续下去的话，整个西班牙的经济将会进一步的恶化。所以他的西班牙的银行又给这个 Moody's 已经调低了他的评级了，所以他的银行也会出现问题。所以下一个就是会出现问题的是西班牙。那西班牙的10年的政府债券现在它的那个利率已经逼近这个7%的利率了。然后如果说一到7%，为什么它就99%会陷入危机？为什么？就是人家去计算，如果他需要付的利息是7%的话，西班牙是没有能力付的，他就是没有能力付这么高的利息。像比如说你欠这个房屋贷款，如果现在利率是1.2%，每个月的分期付款是可能1000多块，你有办法还。但是如果这个利率起到6%、7%，可能每个月的分期付款要3000块，这样你的收入就没办法还3000块，1000多块你能还啊？这个是就是会出现在西班牙的情况，就是当这个利率十年的债券利率一到7%，它很快就会很可能就陷入危机了。嗯哼，所以这个欧债危机哈，有人会有延烧，就是我最担心的不是西班牙，就是西班牙之后就是意大利也会出现问题。嗯，所以意大利现在的十年的债券的利率也是超过6%了，所以意大利也是碰到同样的问题。如果它的利率一接近7%的话，人家去算一算，它也是没有办法还7%这么高的利率了，所以它也肯定会陷入危机。然后这个希腊的危机，它的总的欠款只是300 billion，然后这个西班牙是 1 trillion 欧元，就是比这个希腊多了3倍。然后意大利啊的债务是 2 trillion， 比这个希腊多了6倍啊。所以这个如果西班牙跟意大利出现问题，他们两个的总债务是 3 trillion， 跟这个希腊的 300 billion 相比，是大约是希腊的10倍啊。所以如果说希腊的危机都已经造成这个市场的信心的动荡啊，如果说是10倍的麻烦，这10倍的麻烦就是西班牙加意大利。所以很可能这个欧元区很可能会在2013或者2014就是瓦解。嗯，那是最坏的情况。为什么它会瓦解呢？就是一旦西班牙跟意大利出现问题，这两个国家是 too big to fail。嗯，它太大了，就是它不能，它不能倒。它倒的话，整个欧洲就倒了。所以唯一他们就是，除非让它脱离吧，不然他们一倒，整个欧洲就倒。他们的问题也是 too big to rescue。嗯。它不只是，它是太大了，根本没有，就是 IMF 加上美国加上全部人要去救，哪里有这么多钱？因为我们刚才已经讲了，他们总共的债务是 3 trillion 啊，现在 IMF 在筹款，筹，只筹到 500 billion。嗯哼，所以是简单的算数哈，所以大家为什么这个会是最严寒的冬天？是，所以我们要准备一些寒衣啊。嗯，嘉万，假设情况哈不是到那个最糟的地步，就是说不是四大经济体哈的引擎同时动不了哈，比如说欧洲的情况是最严重的，而美国的情况呢不至于那么糟，而中国可以避开硬着陆的话，如果它能够扩大内需哈，实施软着陆的话，那这种情况呢会不会要稍好一点？很难很难，就算我们再算那个算数一下，就像美国如果说它不是出现大问题，我们只扣掉24%，所以66减掉24%还是40%多的这个经济出现问题。
然后这个中国它不需要软着陆硬着陆，软着陆也是问题了，因为中国你要明白它的经济这么大、哦、它所谓的软着陆，它每年就是毕业的这个学生太多了，所以其实如果它的经济增长低过7%的话，中国就出现问题了，就是因为它的经济无法就是制造足够的工作应付这个毕业的人潮，所以这个失业率就会上涨了。所以这个中国我可以告诉你，软着陆硬着陆都是硬着陆。嗯哼，好，我们先休息一会儿，稍后再继续回到理财高手。今天是吴家环先生来到节目当中，理财掌门人哈。那么我们就说到了，家万呢跟我们分享了他的观点，就是2013年可能是80年以来经济上最严寒的一个冬天。那下一节哈，我们就着重来谈哈，为了预防这个冬天哈，我们会被冻僵啊，会被冻坏啊，我们应该做些什么？孩子的教育费够吗？有足够的钱退休吗？医药费会成为负担吗？这些是不是你心中的忧虑呢？钱总是够用的，只要我们很好的筹划。星期四早上10点到11点，让理财高手帮你一把。理财高手吴家万，哎，家万你好。徐斌你好。嗯，刚才我们就说到哈、啊，这个2013年、2014年，甚至可能。也许是在今年底的时候啊，对呀、啊，那个垮下来的情况可能会发生了哈，对，可能。那如果是这样讲的话哈，如果我们需要御寒，我们当然就需要买一点寒衣，对，我们需要干粮储备，来度过这个最寒冷的冬天。在投资这方面哈，在这个时候啊，你认为怎么样的一些储备哈是必须而且适当的？对，所以我们要看是什么样的冬天才准备怎么样的寒衣嘛，对不对？所以刚才我已经谈到了，就是它这个两个情况出现，不管是滞胀或者严重的经济衰退啊，都是会出现经济衰退。所以当经济衰退的时候，普遍会出现的情况包括就是企业会减薪，嗯，甚至会裁员呐、啊嗯。所以我们要准备说，我们有可能我们的收入会减少。甚至有可能我们的收入会突然间不见掉，就是我们被裁了，或者说更不幸的是被裁的时候又可能健康出现问题哦，那是雪上加霜，又有医药费，对，所以我们其中一个要准备的就是这个时候就先快就是买好这个全面的医药保险，嗯，就是这个医药保险呢全面的如果说是这个公积金局就是批准的，都是可以用这个公积金的这个 MediSave、啊、就保健储蓄户口的钱去买这个医药保险，所以根本都不需要用到现金啊。所以这个是其中一个大家应该考虑做的事。另外一个就是你一定要准备这个储备金啊，哈。所以以前我们要储这个粮食嘛，对吗？过冬天要储粮食。这样过经济的寒冬，当然你要储的是钱呐、啊，所以这个钱至少要能够应付你6个月的整个家庭的开销。嗯，这样你就要看一下自己整个家庭的开销到底是多少。这样以我个人来说，我一个月我整个这家庭的开销大概是5000多块钱、嗯，所以如果要准备6个月，大概我要准备30000块的这个储备金。嗯嗯，这个储备金一定要是放在银行里面，为什么？因为它是一个后备胎。嗯，后备胎就是随时爆胎你就要用到，你不可以把它放在一个投资，然后等到你需要用到这个后备胎的时候，哈，一个月后才拿到钱，或者说拿到的钱可能比你当初放进去的更少。所以不可能有冒这个风险的。放一个定期存款啊？我根本都不放定期存款，我是放在储蓄户口。嗯、哦 ，OK。它必须是24小时可以拿得到的。嗯。所以它，因为它是我已经讲它是储，
好像在后备胎嘛。其实定期存款也是可以，你随时会爆胎，也是可以随时拿出来。是不能随时啊，对不对？如果说今天是星期六，哦 ，OK， 对吧？你拿得到吗？嗯，有些东西不能等两天的哈，嗯，等两天命都没了。嗯，所以一些东西真的，这个储备金真的是要随时可以拿得到了。所以我是会放在储蓄户口了。这些我们不管它的利率的，因为我们后备胎你有没有说哎呦为什么我没有用到啊，我没有用到很浪费，没有用到是好啦，偶尔拿那个后备胎出来用一下有吗？有没有人这样的人？是没有的。所以这个储备金就是后备胎，嗯，就是不用的哈，没有赚利息，就是不要赚利息的，嗯嗯，因为它就是后备的。嗯哼，所以除此之外呢，然后另外一个，其实这个一谈到这个经济危机或者金融危机，很多人甚至觉得说哎呀大吉利是啊，为什么这个吴家万在节目老是要讲这个啊，甚至如果说广东人还说哎呀衰多好啊，衰多好啊，如果真的发生的话说衰多好啊，都是这个吴家万啊，讲把这个经济危机讲出来，不是的啦，我讲跟不讲它都会发生的啦，我讲的话就是你可以先准备，对不对？所以不要说什么大吉利是或者什么，这个事情就是春夏秋冬，你不能说哎呀冬天来了，为什么这个冬天要来啊？没错，冬天一定来的吗？是，你一定要做好准备吗？所以你不会没有埋怨说有一个人跟你说这次的冬天会很冷，然后这个人做了这个警告，这个冬天真的很冷，然后你反而骂他说睡多好啊，睡多好。你看，所以我是觉得说我唯一的用意就是让大家准备，所以其实很多人不明白哦，其实在冬天也是有很多机会的，对不对？像如果说其中一个机会，其实当它严寒的时候，就是可能股价会大跌，对不对？所以股价一般在这个经济寒冬的时候，在这个熊市里面，通常它有可能下跌一半啊，50%啊。所以就是说可能今天你所看到的一些股票今天是1块钱的，它到了最寒冷的时候可能只需要5毛钱就买得到了。所以其实现在如果说另外一个你可以准备的是这个机会资本 Opportunity Fund。嗯，所以除了刚才的储备金以外，你另外有一些储蓄，现在就不要急着拿去投资，因为你现在急着拿去投资，比如说你现在拿去投资房地产，要问一下自己，房地产的价钱已经这么高了，如果说你用1300块买了一个郊区的这个公寓，如果说郊区的公寓用1300块每平方尺的高价格买，到底有可能会上升多少呢？最多不是起到1500对吗？你最多不是赚200块，但是它在经济寒冬有可能跌多少呢？我上次已经讲了，可能跌10%到30%，所以就是可能从1300跌到900块，所以如果从1300跌到900块的话，跌30%的话，这样就可能亏了400，所以你有可能只是赚200，有可能亏400，你认为这样的投资值得去进行吗？所以我跟很多有钱人学，我发现他们其实投资的其中一个他们的一个准则很简单的，就是他们会投资，除非这个投资哦获利可能比他亏损多一倍啊。所以刚才我们谈这个情况，获利是200，亏损是有可能400，所以是亏损是有可能是获利的一倍啊。但是有钱人投资是必须获利必须是有可能的亏损的一倍，所以如果说我有可能亏损400块钱的话，这个有钱人说我除非有可能赚800块，这样你自己去算一算了，郊区的这个公寓1300块加800块，那个是2100块，根本不可能发生的了。如果郊区的公寓可以卖到2100块的话，像乌节路是8000块了啦。所以为什么有钱人现在是不会买这个公寓的？现在也看到大部分买公寓的人，就是这个部长也有分析，现在的买家主要他的地址都是建屋局主屋的地址 HDB flat， 所以这些买家主要是什么呢？都是中产阶级的，嗯，这些都是可能第一次投资的人，
他们就是有一笔储蓄，然后觉得说银行的利息很低，我也不懂要投资什么，哎呀，买一间房子收一些租金，看起来很稳当，所以他们就去投资了。所以很多现在去进场的这些所谓的房地产投资者都是第一次投资房地产，都是没有经验的，嗯，他们从来没有看过人家在房地产亏很多钱甚至破产，他们没有问自己几个问题。第一个问题是，好像刚才我讲的，万一这个房地产下跌30%，你 OK 吗？第二个问题要问自己，万一这个租金下跌30%， OK 吗？还是你根本租不出去？OK， 所以如果你买很靠近地铁，比如说5分钟就到地铁的话，这个公寓就算在经济不好的时候都租得出去，它唯一有可能出现的问题是租金下跌。所以如果说租金下跌30%，有可能就是你现在的租金是3000块，你要问自己，如果租金不是3000是2000的话， OK 吗？其余的钱去还房屋贷款，你有钱还吗？然后现在房屋贷款比如说它是每个月是2000块，但是你要明白，现在房屋贷款是按照现在的利率，现在的利率是 1.2%， 是新加坡有史以来最低的利率。所以如果利率起到 3%、4%， 在07年的时候房屋贷款的利率是 4%-5%， 所以如果起到 4% 的话，可能你每个月不是还2000块钱，可能每个月要还3000，然后在这个时候你租金又跌到2000，你每个月要倒贴1000块，你有没有这个钱倒贴？如果需要倒贴1年2年，你有办法吗？如果说这些答案都是否定的话，我建议你最好不要买了。嗯，因为如果你买是唯一能够你会安然无事，是除非冬天不来啊。如果冬天来的话，你可能就是第一个冻僵的人了。嗯哼，所以刚才嘉万提到了几点，那一个是要买好全面的医疗保险，还有一个是要准备这个家庭的储备金，6个月开销的储备金，还有呢就是要储蓄，要有现金啊，这个机会资本。对，机会资本啊，所以其实它有可能让你这个危机可以变成，所以危机啊 crisis 啊，所以中文是这个智慧的符号，所以危机里面有两个字，其中有危险跟机会啊。嗯，所以这个机会呢，除非你有现金，对于没有现金的人，危机只是危机了。嗯，啊，你说，哎呀，现在股票这么便宜，现在房地产这么便宜，便宜又怎么样？你都没有钱买吗？所以便宜关你什么屁事，对不对？所以你一定要有这个现金嘛，你一定要有这个机会资本嘛。嗯，所以好像我讲的，到时这个钱很好用的，它1块会变2块。为什么1块变2块？因为那个股价有可能就是2块变1块吗？所以你现在用同样的钱只能买到多少股，到时候你可以买多1倍的股，然后过后呢，那个春天夏天又会来了，这个股价有一天又弹回上去了。但我讲弹回上去一定要试试蓝筹股了，有些股哦是一路跌下去跌到零的。嗯，所以你不要以为什么股都可以买啊，就是有一些股是所谓的垃圾股啊。嗯，而垃圾股就是什么，就是它没有什么盈利的啊，通常它就是几分几分的，然后只有在就是人家要炒它的时候，它才突然间从几分炒到1毛2毛，所以这种它起也是很快，跌也是很快的。所以最近其实1-2个月前已经发生了，有些股票从1-2分起到1.5毛，所以我不要讲啊，我不要讲名字，但是你我讲了你就大概知道是哪一些股了。有一只股从2分起到1.5毛，然后又从1.5毛跌到7分了，所以1.5毛买的人现在7分，亏了超过1半了。冬天没有来，你都已经冻僵了。嗯。好，下个星期四同样的时间继续锁定我们的理财高手，谢谢嘉万。孩子的教育费够吗？有足够的钱退休吗？医药费会成为负担吗？这些是不是你心中的忧虑呢？
钱总是够用的，只要我们很好的筹划。星期四早上10点到11点，让理财高手帮你一把。